临床上鼻子过敏、鼻窦炎、过敏性鼻炎、气喘，甚至久咳是非常困扰人的。但是在临床上有一种方法，用吹风机去吹背部的穴道，却是可以得到改善的效果出来。在背部颈椎第7椎旁边。定喘穴，还有胸椎1、2、3椎的旁边，大枢、风门、肺腧，左右两边都有。这种用吹风机吹，连小孩子都可以用，小孩子都可以学。用吹风机热敷的原理，就会有得到效果。那另外有一种是用药物敷贴，那我们有研发一种叫做针灸液，只要用涂抹的上去，就会有针灸温阳行气的效果出来，疏通经络的效果出来。